想念你啊。鹏鹏，你能跟我们待到最后吧？老乔啊，老乔好，这是鹏鹏。哎，我有一个弟弟了。鹏鹏，多吃点，那么年轻。太棒了，鹏鹏。这孩子这脸蛋儿，帅气的男孩。彭于晏。哎。那个浪好奇怪哦，那个浪在那边就翻起来。我有没有觉得自己很不一样？他们都在玩扑克牌社，你却在生火做饭，累不累？鹏鹏还行。鹏仔你太棒了，鹏仔。好，鹏鹏是个好孩子。鹏鹏真是个好孩子。好孩子。对，真的，他好厉害啊。辛苦了，鹏鹏。如果在40岁的时候，像我的生活还在，我希望我还可以生过火。鹏鹏，你现在砍柴，鹏鹏是咱们蘑菇屋第一名。教得好。我前面走的时候加了几块碳，非常棒。鹏鹏是我很欣赏，他是很有责任感的一个人。交给他一个事儿，不管大小。我先回去一趟了啊。他都是把它当做一个很重要的事情。你太棒了，鹏鹏。每一期来新嘉宾，我都好快乐哦。真的说下一季啊，大家觉得去哪儿好吗？你们在哪儿去哪儿就行了。啊，这个仔，鹏鹏，我很喜欢你。哎，我吃菜吃了。鹏鹏，你看这饭也不想来一口，来一口没事儿。鹏鹏今天好像个哥哥呀。嗯，好像个哥哥呀，今天。怎么样？你差不多就行了，差不多就行了。你穿的这个好像跟那个哆啦 A 梦啊。哥，我有点没吃饱，能不能咱们带去整个烤肠吃吃？行，我带你去试吃呗。哥哥毕竟是哥哥。一会儿呗。鹏鹏真的很像是我喜欢的一个男孩子。哦。我的代号其实就一个字，帅。他今天秀了，原来你是一个帅哥。所以以后就要叫你靓仔了。虚名虚。阳光纯粹。但我欣赏的还是他的饭量。你们都不吃的时候，就是我吃一碗饭的时候。鹏鹏，我觉得你吃的太多，你分我一小口就可以了。哎呀，哥哥，想念鹏鹏那些年立的各种 flag， 盲目自信的样子。带鱼王，树洞树洞，我就希望减肥成功，以后不要再胖了。从下一次入职开始，我也会控制饮食，只吃一碗饭。我真的会瘦的，你们相信我一下好吗？我只吃一碗饭，但是没说面吃多少。虽然基本都倒了。感谢向往的生活，让我们在荧幕上看到一个真实努力的一个不断成长。非常有幸见证你在向往的生活，从一个傻儿子变成一个插秧少年和下饭爱豆。我会吃一只鸡。你认真又努力的样子超级帅气啊！永远不要怀疑你的独特。你叫什么？鹏鹏。啊，好。我会想你的。鹏鹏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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